Salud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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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那个土豆牛肉饭也好，哇，可以嘛？你们要相思饭，哇，这热乎。嗯，没事，就点米饭，那米饭也不错。嗯，可以。 你们是不是想卸妆了？来吧，我去先把妆卸了。要看完再卸吗？你带了？你给我们带了吗？你不是你有油？试一半给我。好。哈哈哈哈哈！刚才背面可以给你用。为什么这么惨？ 明天真的不化妆了？对啊，化什么妆啊？卸妆了麻烦。但明天我还是得洗脸吧。肯定得洗。这都8:30，流星雨来了没？你去看一下。流星雨落在这地球上，落在我肩膀。 看到流星，我要许个愿。我洗个脸去。我想去吸点氧。啊，我心跳好快。直接吸就好了。这个鼻子，按这个。按，对，要按住。 冷吗？有热水。热水不也得出去洗脸吗？为啥出去？那有个垃圾桶啊！太困难了，洗脸。我是用那个肥皂，这个皂。你手里要点水，来。 哇，这得洗到什么时候去？哎，这墨怎么多啊？对啊。啊，你眼睛的。真的，明天不化妆了，打死不化了，太费劲了。那咱下山吧。 还行吗？还行。8:50了，走啊，看会儿去。唉，我歇一会儿。不想出去是吧？我得去看看。躺一会儿是不是会好一点？你可以眯一会儿。唉，有的时候你们可以叫我一下。啊。当发现了第一颗，我就出来。一定有。走了，要不咋的？我先出去了。后来那个相机你能拍星空吗？应该可以吧？咋了？拍一点发给我。但是。 他拍流星可能有点费劲，流星还是得拍视频，我觉得。不是流星就是星星呗。星星可以，我之前拍到过北斗七星呢。可以，北斗七星下边就是我家。啊，重庆啊，小时候都说回家就找北斗七星。小董。啊。哪儿呢？这儿。嘛呢？找流星呢。找张一山呢。 哇，好多星星！对啊，已经很漂亮了，这没有流星都值得。大哥，这没流星都好看。嗯。哇，相机能拍到好多星星，你看其实没那么多，但是你一拍巨多。挺好，治颈椎病这个。我俩站着也挺傻的，我们要不要找地儿坐着看？那就在咱那门口呗。好主意。 流星雨，你在哪儿？
快点出来。等不到双子座了，星雨洒满天际，一起去看流星雨。哎，8:50也没有啊。流星呢？先想想许什么愿吧。不是看见流星再许啊？看流星来不及了呀，那先想清楚啊。祝中国电影越来越好。但是中国电视剧越来越好。算了，太虚伪了，再想个自己的吧。祝你能让中国电影变得越来越好。怎么样？这样说就很牛了。祝咱们能成为中国电影在变好路上的一份子，是不是？这严谨不？祝你能成为中国电影在变好路上的一块垫脚石。行，大家踩着我尸体上去也行。祝你能成为中国的文艺片王子。哎呀，王子就算了。我呢，就是文艺片的国王。得了吧，拍点喜欢的戏不比啥好。我老觉得什么东西在动，你有这种感觉吗？闪啊，心肯定一闪一闪的。哎，刚看见一颗，真看见一颗，真的假的？真的真的，我绝对看见了，我绝对看见了，它一颗横着滑过去，我绝对看见了，绝对没瞎，愿望都没许上，飞太快。我怎么没许上看到？哎，我看到了，哇，许个愿。哇，看见一个，又一个，你看到了吗？看到了，看到了。是不是愿望要成真啊？虽然有点贪，再许一个吧。得回屋了，要不明天感冒了。我在等最后一颗，我再看一颗我就回去。我已经看到两颗，我知足了。我看见六七颗了，我还没知足呢，因为我就许了一次愿。只要你心中有，哪都是流星雨。我看到流星了，你们双子座的流星，我就希望大夫发烧能早点好。那感冒能快点好，我还许了一个，希望他演出成功。